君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刘伯仁医师。是，今天刘伯仁医师真的会告诉大家非常多实用的，到底该怎么吃，都是我们从日常生活就可以着手了，真的没有这么难。是，但其实刘医师主要工作也是帮助癌友对抗癌症嘛，对不对？对，一般我们现在讲，大家都谈预防医学，其实我们在预防医学来讲，它的重点就是透过生活形态、饮食或者适度的营养素来补充好，来让你协助你击退一些慢性疾病。当然，我一直常强调一个，就是说，是癌症，大家谈蛮恐怖的，生病之后压力很大。我常讲，你把它当慢性病嘛。现在我们都有把握了，所以我们今天跟义军对谈，我们会谈到一些非常重要的一些资讯。是，你说要当慢性病，大家知道，但真的要这样做很难呢。尤其你看这么多癌友，真的大家可以这么处之泰然吗？其实真的，一般来讲，我们大概我真的有癌友病人非常多哈，他们第一个就被医生提到说得癌症的时候，他会联想到一个死亡的事情，压力非常大哈。没错。我记得去年呢，有一个小姐，她是得到这个卵巢癌第3期的时候，她来找我谈，她说我以为是巧克力囊肿，医生开完刀居然跟我讲说我是卵巢癌第3期的时候，我整个人生崩溃了。然后当时我跟她谈很多事情，我说你安透过一个步骤治疗，再调理哈，那现在都非常健康。然后他跟我讲说，刘医师在那一刹那是很难克服的恐惧的。可是因为刘医师给我们鼓励哈，就是讲说这个要正念正向，即使这样的，当初还是紧张。但是我要告诉大家，就是说现在因为医学太发达了哈，不要太担心，我们医生会给你非常强力的这个后盾，所以呢，当做慢性病调理就好了。而且听到是第3期，你都会觉得自己好像离死亡很近对不对？对，所以的确，医师看过非常多例子是，即使是被宣判是中晚期，但是靠着一些营养跟吃对食物、生活形态，的确都是活得好好的。对啊，真的，我那天还处理一个患者。我们讲乳癌病人很多，我一个乳癌的病人，他是第4期，第4期他这个胸腔转移，他后来因为已经治疗了8年，非常痛苦，他不想处理了哈。我说你还在继续处理，那我后来帮他进行营养调理，搭配一些什么高 C 注射啦，和饮食形态。我们胸腔纵隔腔有一个大概将近4公分的淋巴结，本来后来要做化疗，后来调了1年之后，化的这个他的淋巴结都不见了，他医生很 surprise， 但我说不错很好。他说刘医师很棒哈，所以事实上我们在很多的经验分享当中，就是化疗、标靶、放射治疗是一个手段，可是透过生活形态各方面营养都有一个很好的机会来帮你击退癌细胞的。哇，所以吃对食物可以杀死癌细胞，这句话是真的。应该叫吃对，或者它浓度要够高了。OK， 今天真的给大家很多的信心，大家继续看下去。但是在我们今天进入重点，告诉大家怎么吃之前，医师有几个提醒要有这些症状的话，可能要注意一下，因为其实很多癌症是察觉不到的。我们最怕说你有症状，你不觉得它有问题，你躲那就麻烦了哈。譬如说这么好几个的10大点，大家注意一下。第一个就是说摸到不明的肿块，譬如说有人摸到脖子啦，还以为是反正就是没事，后来它有可能是甲状腺肿瘤啦，或者头颈癌的转移哈，或者口腔的愈合这个有问题，那很可能是我们讲这口腔癌的问题哈。这个有些人是有这个烟酒槟榔的问题，你如果说嘴巴破了超过2周、3周不好的话，可能要去做检查哈。第3个，久咳超过2周或声音沙哑，这代表什么意思呢？有可能是咽喉长肿瘤，或者是肺部长肿瘤。好，那譬如我们在讲，大家如果印象还不会忘记的话，我们以前的国民这个歌手叫凤飞飞，他当初本来要办这个演唱会，后来因为声音沙哑，他以为是感冒，就后来呢去检查，原来是得了肺腺癌。这就是一个已经影响到纵隔腔的神经了哈。那第4个就是身体不正常的出血，我想任何包括我们讲鼻子出血啦、痰有血丝啦，或是妇科阴道不正常的出血啦，或者排便有血啊，这个都要注意一下哈。我曾经碰过一个男生，他认为他的这个排便出血是痔疮，后来找我看的时候，他的血红是掉得太夸张，我说你做个大肠镜吧，一做就是大肠癌第3期。所以有时候不正常出血，我们还是稍微注意一下哈。那再来就是排尿或排便习惯改变，好，这当然在我们譬如说攝護腺肿瘤啦，或者说我们在大肠癌都有可能会发生这个状况哈。那当然就吞咽困难、消化不良这个加剧。我们在很多病人咽喉癌或食道癌当然就有的时候是我们晚期胃癌，它可能在吞咽过程当中会产生困难这个都要注意看，就请医生帮你做个食道啦或胃镜的检查那当然就是第7个就是痣或油的颜色变化。当然，这个牵涉一个叫做恶性黑色素瘤，对这个在白人比较常见，可是我发觉在台湾现在这个恶性黑色素瘤是有增加的趋势，有增加呀。对，所以假设你的本身的痣尤其在我们譬如说手啦、脚啦或是晒到太阳的地方痣的颜色突然改变或变大，
就是要请皮肤科医生先做化验看一看。这跟日晒有关系吗？有些跟日晒不见得有关系。跟日晒的皮肤癌是另外叫鳞状上皮细胞癌，但是呢，在我们譬如有人是脚啊、手或脚的他穿袜子的地方，他也不见得会有晒到太阳，那个痣的颜色变化也是特别注意一下哈。那再来就不明原因的疼痛哈。那我这个特别强调哈，就是单点的痛哈。有人说哇这边痛那边痛，我听刘医师讲完以为癌症，不是这样子哈。譬如说我曾经有个 case， 他给我 complain， 就是说他这个肩胛骨一直痛一直痛。那当然我看他做复健做很久了。就我说你去照个 X 光，一照哇，那个肩胛骨有一个骨头的病变，原来它是有这个肺癌转移到骨头，就是它一直痛哈才发现的哈。那再来就是我们讲体重莫名其妙的减轻哈。那当然我们觉得说有人说体重减轻啊很好，我是减肥成功。那但是有时候我以前碰到一个女孩子，她减肥成功啊，可她觉得她贫血严重，后来我帮她验血，有一个叫卵巢癌叫 CA125的指标高，我说不对，我们一帮她做超音波，哇腹腔有腹水。就他的体重减轻是因为卵巢癌第4期，蛮可惜的，发现比较晚哈。那最后一个就是原因不明的发烧哈。这个发烧来讲，当然我们感染等等问题，其实有的时候呢，在一些血液方面的肿瘤，像淋巴癌啊，就是有这个发烧的症状哈。所以有些这个情况来讲，请大家还是提高警觉，注意一下啦。所以其实不怕身体有这些症状，但是最怕的是你忽略它，是长期忽略就会有问题了。但是一直在讲说这几年癌症始终不断在快转，对，现在是每4分钟就有一个人罹癌，其实是很高的一个数字。所以一直在书里面有强调，有一种饮食方法是非常适合癌友来实践的，甚至如果你不是癌友，你想要抗癌的话，也非常适合，叫做地中海饮食。相信很多人听过，但是要怎么吃，有点难哦。对，如果你去查论文哈，就很多饮食形态哈，有什么地中海型饮食一大堆的。其实地中海型饮食形态来讲，证明跟一些新陈代谢症候群，包括癌症的减轻、减少发生率是有很大的好关系的哈。那当然，这是我们列出来一个简单的食材给大家参考一下。我们油来讲哈，因为地中海型饮食它里面的橄榄油最多。其实油来讲，我们在烹饪油过程当中，有一种叫做油酸叫omega 9，就是单元不饱脂肪酸。在橄榄油、苦茶油、落地油啦，好等等都会有这个油，所以我们烹饪尽量用这种油去烹饪是比较好一点点。好，那蔬菜我想就是其实当令5颜6色，你就多吃蔬菜吧。其实有时候我觉得像国人蔬菜摄取太少了啊，像已经我们知道吃个便当，可能你叫个排骨便当来，那个菜就两三点而已，太少了哈。蔬菜吃多的时候呢，它里面纤维非常多，它会增加肠道粪便的形成跟排泄，减少毒素touch到我们在所谓的大肠黏膜的细胞，会减少癌症。好，这个是蔬菜非常重要的哈。我们既然吃到这个所谓的这个主食类哈，不管米饭面食哈，尽量比较稍微全谷杂粮，就是说，譬如说吃饭，如果有机会吃到糙米饭或者吃到五谷饭，然后吃到地瓜、南瓜或者这些东西，这些来讲是就是全型的全谷杂粮食物，它里面有很多的 B 群哈，在我们的这个排毒啦各方面都有好处哈。当然豆类跟豆制品，其实这里边来讲哈，在地中海型饮食形态里边，它里面这有很多的这个植物蛋白。其实我们现在人很容易缺乏蛋白质，那这里边蛋白质来讲，因为它本身有植物蛋白，它有优质的蛋白质，也有一些纤维，所以对我们的身体来讲，这个负担是不太重啊。这个尽量多补充这些地中海型饮食哈。那再来就是像种子坚果类，腰果、杏仁、这个核桃，我们知道在这些所谓种子坚果里面来讲，它维他命 E， 它是有抗氧化的。它的好油也不错，有部分的叫阿法次亚麻油酸哈，对身体是有抗发炎的效果哈。那再来是水果哈，其实你看我这列出来的水果是比较偏向不太甜的水果哈，低 GI 的。对对对，因为水果其实我觉得，如果假设你没有这个糖尿病前期，没有糖尿病的话，一天吃2份甚至3份水果，我觉得是还不错。因为水果里边呢有维他命 C， 有各种植化素，有些果皮的纤维量也蛮高的哈。不过如果假设你是有这个所谓的糖尿病前期，或者说假设有胰岛素阻抗的话，水果就要控制了，不能太多哈。好，再来我们看的肉类哈，那当然我们尽量就是偏这个白肉为主，因为国际癌症总署叫 IARC 说，其实红肉吃太多跟一些癌症是有关系的。有人还不太懂红肉，四只脚都叫红肉，所以像牛肉、猪肉、羊肉这种肉不要吃太多，但不是吃一口得癌症，不要再胡思乱想哈。不要餐吃。对对对，那加工肉品更麻烦，那个是确定的哈，像香肠、腊肉、火腿、培根，那个更要少吃。好。那你说刘医师，那我吃蛋白质很重要啦，除了我刚刚讲那个豆类蛋白以外，我们海鲜哈，像这个鲑鱼、青鱼这种所谓的一些或白肉、鸡肉等等这种蛋白质是不错的。好，
再来就是我们蛋奶乳制品哈，鸡蛋啊，这无糖优格这个都可以再补充。那一些我会讲天然辛香料哈，就是我们很多人加很多在做调味过程当中用很多油啦、盐啦、糖，其实天然辛香料利用的时候，它里面很多植化素，在癌症预防也是有它的好处啦。